重庆，我长大的地方。记忆中还是最喜欢它的夜晚，是35度，还飘着风，山间的雾，古城的路，灯光把整个城市照得透亮。想念家乡的二两小面，少面多菜，小板凳上一坐，非常惬意。火锅呢，是重庆人的信仰。夜幕降临，大街小巷沸腾着山城的烟火气。再来一些烤串，重庆特色的香料和海椒，为夜色注入灵魂。吃饱喝足的话，重庆的夜景游走一遍，爬坡上看，感受一下重庆的三地魔幻。索道过江也很洒脱，解放碑的车水马龙，洪崖洞的异次元隧道，磁器口的市井小调。想家的时候，其实家也在想你。重庆的夜，是我最想回到的梦境。